黄橙色的金纸上面写着福禄寿，中间还有贴金箔，旁边有三炷香，中原普渡就要到了。这拜拜的道具可不简单，这是台南一间饭店厨师发挥巧思。其实这是一个软绵绵的蛋糕，每一层塔皮都是叠合的很确实的，你会愿意在拜拜完之后想用它，比较特别了，已经突破传统的做法。这款蛋糕用了芒果泥、杏仁粉、面粉等等，一层一层烤出来的，大概有十层，中间还有奶油，旁边的三炷香则是巧克力棒。创造一个宅经济，然后新环保的这个概念，尤其在防疫期间，我们希望因为大家要在摇拜哦，大我们的祖先。饭店业者推出了六寸的金纸蛋糕，主要是因为今年普渡遇到了疫情，不少民众为了减少群聚的机会，可能会选择在家里祭拜。再加上现在不鼓励民众烧纸钱，像这样的金纸蛋糕既环保又能够表达心意。不过蛋糕做的像是金纸一样，可能不是每个人都能克服心理障碍吃下肚。三立新闻王少宇、何胜凤台南报道。